尊敬的诸位大德同修，阿弥陀佛。请大家合掌，我们一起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净土大经科注，请诸位同修先开注解1067页。1067页，请看第二行。第二行，彼人临终，假使三千大千世界满中大火，亦能超过生彼国土。这是一段，下面的再给我们解释。彼人是前面所讲的，于此经典为他演说之人，这是发大心的，自行化他的人。演是真修，是自立；说是度他，宣扬正法，这是帮助别人回头是岸。三千大千世界满中大火，指劫火，这就是啊大三灾里面的其中一个。佛经上讲这个三灾呢，有小三灾、大三灾。小三灾是刀兵劫，七天的战争，这个战争不是一般的战争，是指的核战争。还有这个七个月的瘟疫，你看前面是讲打的七天的这个核战争，核战争之后呢，就会导致七个月的瘟疫，紧接着还有七年的饥荒，很可怕。下面再做一个说明，成劫之后为助劫，助劫之后有坏劫，坏劫之末有火、风、水三灾，此火灾亦称劫火。所以啊，小三灾是人间的这一个灾祸。那如果是大三灾呢，就是我们现在所讲的心系之间有了大问题了。一个大劫里面有四个终结，成、住、坏、空。成劫之后有住劫，我们现在在哪一劫呢？在住劫。住劫里面有20个小劫，20个小劫当中有1000尊佛出世，这个时间呢比较长。
我们算是蛮幸运的，这个大山灾呢我们遇不到，但是小山灾呢也希望不要碰到，只能够希望，是不是？那这个大山灾有多么恐怖呢？佛告诉我们，火灾从地狱可以烧到初禅天，水灾可以一直淹到二禅天，风灾可以把三禅天给摧毁。可以想象那个风速是很快的，风力是很强大的。那这个地球上的所谓的龙卷风、飓风就没办法跟它比了。到了第四禅天就没有水灾、火灾、风灾，所以这一个第四禅天呢就称为福天，没有这个灾祸嘛。那么如果到了这个坏劫的末期呢，这三种灾祸就会一个一个的逐步发生，这是非常悲惨的一个现象。下面是《人王经》上所讲的：劫火动然，大千俱坏。整个三千大千世界啊，都被这个熊熊大火呢给覆盖。又据舍论曰：风吹猛焰，烧上天空，乃至梵宫，无疑灰烬。看到这儿，大家还想不想去色界天呢？还不行嘛，是不是？你看这个大梵天王所住的地方称为梵宫啊，所以他那个地方也不保险。下面是念老所解释的：佛祭彼人于临终时，这是佛受祭，这个专修净土法门的人，专门弘扬净土经典的人，当他在临终的时候，即使是遇到了三千大千世界，这讲我们这个娑婆世界，皆被劫火所烧，彼人亦能从中超出，往生极乐国土，彼人以持说是经之功德力，即十方如来威神加霹雳，故于此界虽是劫火动然，大千俱坏，人能安稳自在，从容往生。这不就说明执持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弘扬大经功德不可思议。为什么？你在冥冥当中就得到阿弥陀佛十方诸佛的加持，劫火动然，这个动然呢，那个燃呢跟那个燃烧的燃相通，动然的意思就是火熊熊燃烧的样子。在大概公元2000年的时候，23年前，武圣呢到悉尼参加2000年奥运会，不是去比赛，当义工，就是给那些运动员呢做心理辅导。其中呢期间呢就和当地这个西南威尔士州的佛教会会长、前会长 Graham 先生，有一次呢他跟武圣讲，他说我们这个悉尼山上有一个比丘尼道场，那个比丘尼是个澳洲女众，他就一个人住在山上，他那个寺庙呢叫做观音寺，其实我们也蛮佩服他，一个女众。像 Highfields 老和尚那个金舍旁边还有其他的居民邻居嘛，
但是那个比丘尼周边是没有邻居的，就他一个人。可是呢，有一次山上就着火了，那个火就一直烧过来。这个比丘尼呢，本来是打算呢要开车要离开这个地方嘛，但是那条路啊被火呢给堵住了，怎么办呢？哎，算了，不跑了，就干脆把这个寺院所有门窗把它关起来，就在观音像的面前虔诚念观音菩萨。结果呢，他念了好久啊，这个大殿呢没有事儿。等他出来的时候，就发现什么呢？那个大火有没有经过他的寺院呢？有。譬如说，这是他的大殿，这是个寺院嘛，但是那个火呢，从旁边就烧过去了。看到地上那个草皮啊都被烧黑了，可是这整个大殿呢，建筑物都是木质结构的嘛，安然无事。听到这里，您觉得经上所讲的，如果在极难恐怖当中一心念观音菩萨，有没有效啊？有啊。那念阿弥陀佛呢？当然没问题，这是真事儿，就发生在澳洲。下面是习运平所讲的，为此愿王，这是讲普贤菩萨十大愿王，不相舍离，于一切时引导其前，一刹那中即得往生极乐世界。可以说，我们每个念佛往生到极乐世界的大众，个个都要修普贤菩萨十愿，是必修的科目。大家如果看本经第二品，品题已经标示的非常清楚，德尊普贤，所以与会的大众呢，个个都奉行遵守普贤十愿。我们净宗学人一定要奉行五大科目：见三福、六合敬、戒定慧三学、菩萨六度以及普贤十愿。这是什么？这就是戒律。师尊当年说的很好，以戒为师，以苦为师。所以呢，经上所讲这些话，我们要能够啊体会，要能够呢认真奉行。下面是佛给我们受记，为我们赞叹：世人已曾值过去佛受菩提记，一切如来同所称赞。凡是生到极乐国土的人都不是一般人，都是什么人呢？你看底下再做一个解释了：佛复记曰，这个记就是受记，世人已曾值过去佛受菩提记，这个值啊就是遇到的意思。这个人他过去人中常常遇到佛法，常常亲近过佛，并且呢还得到佛的受记。这个受记用我们现代话来说，语言。念老在给我们讲：佛为印证，如是之人皆已于过去佛前领受菩提记，皆当作佛。我们看了这段话，要马上想到自己啊，我们过去生中有没有被佛受过记呢？你已经忘记了，这个隔音之谜哦，就把往事呢忘得一干二净。所以能够亲近佛，这个缘分非常殊胜。后面还有，并为一切如来同所称赞，不是只有释迦牟尼佛一尊佛赞叹我们，是所有佛都共同生大欢喜心，他们会来护持我们。
下面再来劝我们。是故应当专心信受，持诵所行。下面讲，幕后普劝大众专心信受，持诵所行。我们修念佛法门要有坚定的信心，绝不动摇，100%的相信，完全去奉持，要读经，要听经，要讲经，要表演给大家看。另外在《无量寿经》兼注也提到什么叫专心，为心专一，不杂于念也。这个就是标准了。所以我们心里面除了一句阿弥陀佛之外，就没有别的杂念妄想，这个就称为专心。念佛能够达到专一，你功夫成片就达到了。功夫成片又分为上品、中品、下品。上品功夫成片的人，他随时可以往生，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啊，已经可以走了，还可以呢再多留一段时间。所以啊，这个功夫不错的人，他可以选择时间。像以前新加坡有一位前居士林林长陈光别老菩萨，大家听过吧？他那时候就跟李牧原讲嘛，我哪一天要往生了。李林长就说，哎呀，希望你再多住一段时间。他也答应了。哎，一两年之后呢，他就走了。你看他可以把时间怎么样呢，拉后延迟。而这个上品终身的功夫成片呢，他知道什么时候走，他晓得哪一天走。下品的呢，一般是3天到7天左右，他知道。不管您是多久知道，或者是可以早走晚走，都能够去得了。所以我们不要求上品中品，能够去就很知足了。下面再说什么叫说行，为如经而说，依教奉行也。这句话太重要了，凡是经上怎么讲的，我们就照佛的意思去复讲，并且呢还要身体力行。昨天晚上无意当中呢就在 YouTube 上面查一个资料，就看到一个画面，是一个居士啊，他在讲金刚经，看起来呢很年轻，就有点好奇，就点那个视频看了一下。但是看那个5-6分钟之后啊，就看不下去了。第一集嘛，那个《金刚经》第一集，为什么说看不下去呢？他连那个“如是我闻”都讲错了。所以哦，如经而说。我们可要知道古人那句话警告是很认真的，错下一个字的转语，堕500世也胡生，这绝对不是开玩笑的。我们发心讲经很好啊，把佛法跟人家宣传嘛，但是不能够讲错，好心讲错了要不要背因果？还是要啊。所以唐朝那一个野狐禅的公案，这是事实，告诉我们
不能够把佛的意思理解错，不能够说错。下面第45品，独留此经，这个是啊，流经流通。念老呢还有一个品题的介绍，本品表当来经灭，佛以慈悲特留此经，止住百岁。这个当来就是指将来，什么时候呢？就是世尊呢末法时期10000年到了，佛法呢就会在这个世间呢消灭。不要说到了末法时期，到了灭法时期，佛法逐渐逐渐没了，现在就有人呢胆子挺大的，居然敢说某某经不是佛讲的。哎呀，我们真为这些人呢捏把冷汗呐！这个话可不能够随便乱讲啊。凡是收录在大藏经里面的古大德认可的，那都是佛讲的，您怎么可以说它不是佛说的呢？这是误导众生啊，这绝对堕无间地狱。续分中大教缘起品，这个是啊，发起序第三品。世尊放大光明，光瑞殊妙，从昔以来所未曾见。这是无量寿经发起的原因，是世尊呢先放光先瑞，阿难尊者跟与会大众从来没见过。于是呢阿难起问放光因缘，幸好他当时有这么主动的一问呐、啊，他如果不问，我们这个道场就没了，是不是？你就不可能在这儿了，你要么在墨本，要么在悉尼，要么在布里斯本。佛怎么样呢？佛赞阿难曰，这是赞叹他，当来诸天人民一切寒灵皆因汝问而得度脱故。所以我们这么多众生都能够这一辈子啊，初六道离开十法界，请问阿难尊者的这个功德大不大？甚大甚大。下面是念老再做一个说明，该因阿难起问，世尊乃流出此殊胜稀有之大圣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经也。我们看到这师徒二人好像在舞台上表演一样，一个是主角，一个是呢配角，真的是、啊、最佳的搭档。哎，把这部经呢为我们详详细细的说出来了，可见此经正因世尊以无尽大悲惊哀三界欲整群盟会真实之力。为什么佛要讲这部经呢？这就是原因，没有智慧这部经讲不出来，没有慈悲心他就不愿意说。所以讲经的人他是既有智慧也有大慈大悲之心。那我们六道凡夫学这部经可以得度，四圣法界里面的圣人学这部经也能够得度，甚至十报庄严土的菩萨学习净土法门也都能够啊圆成佛道。由此可知这部经的作用无比殊胜广大，故说此广大圆满简易直接方便，第稀有之难逢法宝也。
这个就是在赞叹无量寿经，在赞叹念佛法门。因为这个法门呢，我们在前面看到它是三披啊，这个三根普披，立顿全寿。修这个法门所必须要具备的条件不多，真心、真愿，真正在念佛。他心里面只想早一点呢到极乐世界去亲近阿弥陀佛他老人家。所以我们这一辈子能够又遇到低稀有难逢之法宝，应该好好珍惜啊。世出世间所有宝里面，这是第一宝。这个比哦，那个什么，首饰店里面的七宝，那不晓得价值要多多少亿亿倍。世间的珍宝，顶多吧，让我们衣食住行受用比较自在一点，可是不能够断烦恼，不能够了生死啊。可是这部经呢，能够让我们眼前得到真实的快乐，将来呢得到究竟圆满之乐，直至当来经道灭经，佛以慈名独留此经，只住百岁。这是佛的预言。我们现在是在末法时期，末法时期按照中国人的算法，那还有将近9000年。9000年之后，所有经都没了，可是还有一部经，在佛的加持之下，依旧可以存在100年。有人问了，那100年之后呢？就真的一部经都看不到了，但是还剩下一句阿弥陀佛，再注释最后100年。等到这个100年也过去了，那真的就没有佛法了。何时才再有佛法被我们听到呢？世尊在经上告诉我们，要过57亿6000万年，弥勒菩萨从兜率天内院下来示现成佛，我们才能够再闻到佛法，多不容易呀！所以诸位同学一定好好珍惜哦。下面还提到，欲思经者，随意所愿，皆可得度。这是什么经呢？这是了义的经典呐。佛讲四依法嘛，四依法里面就提到依了义，不依不了义。为什么说这是一部了义的经典呢？佛在经上已经讲得很清楚，遇到这部经的人，他是随意所愿皆可得度。世间的愿望，我们学习这部经能够得到健康吗？长寿啊，平安、幸福、快乐，这个都能够从经典里面得到这个利益。当然这个还是小的，最殊胜的利益是什么呢？能够当生成就无上的佛果。所以我们每天呢，真正做到发菩提心，一向专念，这就符合本经所讲的纲领宗旨。说真的，整部无量寿经您记不住，您只要记住12个字就好了，发菩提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大家记不记得住？不错，您比周立盘陀伽厉害。是不是他老人家啊？当然他是示现的，我们知道那不是真的，那是表演嘛。佛这些弟子那都是再来人，都是配合世尊的，佛当主角，他们都当配角了。有表演正面的，有表演负面的。
所以我们呢能够做到这十二个字，决定成功。深显佛慈无尽，佛恩无极。读了这部经，您就能够深深的体会到一切诸佛如来悲心悯切，也能够知道一切佛对我们众生的恩德比那个海还要广还要深。复表此经所宣之发菩提心，一向专念殊胜妙法。所以我们大家怎么样学这个法门，怎么修这个法门呢？非常简单，您能够做到发菩提心，一向专念就好了。什么叫菩提心呢？您看的经的解释、论的解释，还有古大德的解释啊，说的都非常好。但是呢，我们真的有时候不太容易理解。我们换一个比较浅显的说法，大家很容易体会。什么叫做菩提心呢？对人真诚，对人亲近，对人平等，对人正觉，对人慈悲，这种心就是菩提心。说的最简单一点，对一切人都是用纯净纯善的心，绝对没有迷邪染在我们心里面，所示现出来的都是觉正净。所以本经的经体啊非常好啊，教我们大家修的是什么，将来得到的什么也都说出来。您以后得到什么呢？大圣无量寿庄严，大家要不要呢？要。您不能光是点头啊，要修啊，是不是？公修公德，婆修婆德，那不修呢？都得不到了。因此呢，念佛法门它实实在在是普济众生之阿且陀要。这里关键的两个字就是普济，普遍救济一切众生。这个阿且陀要，如果用我们中国人的话来说呢，叫万灵丹。无论您得什么病而吃了这一种药呢，都治好了。其实在大藏经里面呢还有收录啊怎么制作这个阿且陀药。法灭之际，众生业障迷深，人可仰赖是法而度生死，即显思法究竟方便，不可思议。我们现在还没到法灭的时候，我们是在末法时候。在法灭的时候，灭法时期呢，这些众生遇到这个法门都能够得度，那更何况是末法时期。所以我们这一辈子呢，死心塌地修学这个法门，决定成就。大家可不要啊，今天发心学这部经修这个法门，稍后呢遇到一个所谓的善知识，他劝你学别的法门啊，学别的经典，那您就动摇了。这就证明自己呢善根福的因缘还不是很多。再看底下，吾今为诸众生说此经法，令见无量寿佛及其国土一切所有所当为者，皆可求之，无得以我灭度之后复生疑惑。大家有没有看出释迦牟尼佛真的是啊，这个慈悲心呢太大了。前面讲的话呢这里又再重复一次啊，苦口婆心的叮咛我们不要在他走了之后呢又产生什么疑惑啊。
下面讲，令见无量寿佛及其国土一切所有。说这句话是有来历的，因为这两句经文是第38品礼佛现光品里面所讲的，这里也有做一个介绍。极乐一正一切所有以佛威力，如对目前会中大众人人皆见，以此圣缘，即令会众生起实心，复因弥陀威德加持，会众善根悉皆增上。故云所当为者皆可求之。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啊，与佛同一个时代，好啊。好在哪里？亲眼见到佛，亲耳听佛现场讲经，还有呢，还在现场看到极乐世界出现的，也看到阿弥陀佛现前，还有十方诸佛都在赞叹阿弥陀佛。您说这20000多人信心会不会产生呢？假设啊，就算是与会的20000人当中有少数人是第一次来学佛，可是他亲眼看到阿弥陀佛，他也看到极乐世界，也听到这么多佛都在赞美阿弥陀佛，这，哎呀，我们不敢说100%相信嘛，至少也相信少分吧。所以啊，现场看现场听那个效果比我们末法时期那好太多太多倍了。我们今天还能够相信，其实我们善根也是挺深厚的，我们也要自己夸一下自己是不是？因为已经都过了3049年了，我们只是读经读注解居然就不怀疑，这证明我们过去当中亲近的佛特别多。那佛看到我们后世的众生开不开心呢？挺高兴的。大家可不要看我们讲堂里面才5个人呢，佛很高兴呢，因为再过几年我们5个人就到极乐世界做佛去了是不是？大家有没有信心呢？有啊，如果信心还不够明天再来不断的学，不断的加强，补足信愿心。下面是无量寿经会疏所讲的，所当为者，当为往生愿行者也，皆可求之，能顺佛经可得之也。念老呢再把这个意思啊给我们做一个说明。段末就是这一段的末尾，佛垂戒曰：现即亲自见闻，故不可于佛灭度后于极乐一正净土法门复生疑惑。当时与会的大众真的是个个都见到阿弥陀佛跟西方净土，所以呢大家的信心很强。那我们现在是没有见到现况，可是我们读了佛经呢，要相信佛经上所记载的都是当时的情形。所以念老就建议我们大家对于念佛法门不要产生呢任何疑惑。说远一点吧，我们净宗初祖慧远大师他在往生之前，哎，他就透露玄机了，平常不说，保密，谁都不讲。这时候要走了，他就说出来了，他说我以前看过阿弥陀佛，看过极乐世界3次，现在是第4次，我要走了。而且呢，比他先往生的这个东林念佛堂的这些出家在家大德呢也跟着阿弥陀佛起来接他，他还说出他们的名字，
当时刘一明老居士嘛，就走到圆公的面前，就说：“哎呀，老法师啊，你发心创建这个第一净宗道场啊，你怎么现在才来了？”但是我们知道，圆公为什么比较晚走呢？因为他要照顾这123个人呢、啊，是不是？他有这个弘法跟护法的任务在。缘到了，他呢就走了。这是啊，大师特别的慈悲。下面呢是、啊、讲到世尊发心要护持这部经。当来之世，经道灭尽，为慈悲哀悯，特留此经，止住百岁。请大家留意哦，这3藏12部佛单独留哪一部经到最后啊？此经就是无量寿经。那无量寿经有9个版本，请问又是哪一部？我们敢这样子讲，就是下莲宫的这个汇集本。虽然我们没有天眼通看不到未来，可是呢，按照这个现代人呢学无量寿经的那一个比例，你就能够看得出大家还是喜欢念呢这个汇集本。当然别的版本我们都要保存下来，都要完整的保留，然后呢给后人做个参考，谁喜欢哪个版本都好，您只要做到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个个都可以成就。下面再做个解释。当乃经灭者，善导大师云：万年三宝灭，此经住百年。中国、日本、韩国佛教界呀、啊，自古以来呢，都有这么一个传说：善导大师是阿弥陀佛再来的，他是我们净宗二祖。那既然是阿弥陀佛再来的，那他讲的话，不就是佛说的咯？佛告诉我们什么呢？这末法时期10000年，到最后佛法灭了，还有这部经可以依旧注释100年。经营道错此恩，亦即法住往昔诸师同之。这是中国跟日本呢、啊，这些高僧大德呢都认同导供的这个说法。慈恩是法相宗的祖师，就是窥寂大师，他是住在慈恩寺。在这个净书里面讲：当来之世，经道灭者，举彼未来法灭尽世，释迦正法有500年，相法1000岁，末法1000岁。一切皆过，名为灭尽。在《大藏经》里面有一部经叫《法灭尽经》，按照古代高僧大德的说法，今年是2023年，那就是末法时期第2个1000年的49年。如果把这个从头说到现在，就是3049年。再过9000多年了，这个佛法就真的逐渐逐渐消除。很可惜啊，这是众生怎么样呢？福报到头了，造恶造得重嘛。下面有一个特殊的情况，但景星据法注记，只为增劫7万岁后。这个法注记的全称叫做《大阿罗汉难提密多罗所说法注记》，它是当时啊唐朝玄奘大师所翻译的，里面有介绍呢16个大阿罗汉，还有他们的法卷、他们的住处，以及末法时期呢三宝所种善根，这是讲这些啊。
圣人还有他们这些弟子修集这个善根，并且呢弥勒菩萨出世成佛，这些阿罗汉等等都追随弥勒菩萨成为他的常随众。在法珠记里面呢有这么一段话，此地就把它摘录出来。人寿极短至十岁，刀兵劫旗互相诛戮，佛法二十暂灭，增至百岁后，十六大阿罗汉与诸眷属复来人中，称扬显说无上正法，度无量众。世尊当时在世的时候，人均寿命100岁，每隔100年呢减1岁，所以3000年之后，现在我们大家全球人的寿命平均是70岁。那如果过了6000年之后呢，人的寿命就减到10岁了，从10岁再往上增加，每100年加1岁，加到100年，那就是9000年。换句话说，20000年之后，人的寿命又增加到100岁。这个时候呢，十六大阿罗汉跟他的法眷就来到人间了。这些阿罗汉来了，称扬显说无上正法，度无量众，乃至此周人寿60000岁时，无上正法流行世间，赤然不息。至70000岁时，宾头卢等16大阿罗汉与诸眷属一时俱入，无余涅槃。这个无余涅槃就是灭度了。宾头卢尊者还有这16大阿罗汉是当时世尊座下的大弟子，他们呢都住在人间。这个宾头卢翻成中文叫做不动立根，你看人家很厉害，如如不动，立根坚固。这位尊者他有一次啊，就是在别人面前呢显神通，被佛呢批评了，呵斥他，不准他住在这里，要他呢到这个西曲尼要他去西曲耶尼州，到那边去弘法。后来他又回来了，又回到我们这个世界。回来之后，佛就怎么说呢？你不准入般涅槃，你要继续在这个世间给众生呢种福田。所以现在这个世间呢，还有少数的几位阿罗汉没有入灭，宾头卢尊者就是其中一个。还有呢，君徒波探尊者、罗侯罗尊者，还有我们大家都很熟悉的大迦叶尊者。这个佛门有一个法会嘛，就是斋生。斋生的时候，一般那个座位、那个主位啊，是供哪一位尊者的德号呢？宾头卢尊者。有人就好奇了，我供养他这个牌位，他会不会来啊？这个就看您的心诚不诚了，就看你福报大不大了，就看你跟他有没有缘呢。常言说的好吗？心诚则灵啊。下面是景行老法师所讲的，当人寿70000岁时，无上正法方永灭没，故云经道灭经。这是两种不同的说法，以上两说各具一义，都说得对，都有根据嘛。望西师判云，大师，这是指善导大师，善导大师弥陀垂基，慈恩观音化现，所解不清，以为依凭。这个讲法很好，
善导大师是谁再来呢？阿弥陀佛来的。那窥基大师是谁再来呢？观音菩萨再来的。他是很有名的三车法师啊，大家听说了，我们就不细讲了。你想想看，窥基大师是观音菩萨再来的，那他的师父玄奘大师是谁再来的？没关系哦，大家到达极乐世界，你自然就知道了，他是谁，这个是谁。所以我们中国人呢、有福报啊。下面是念老呢，根据望西老法师的意思在讲，是此经文应按善导大师之教，此说甚是。所以这里举出两种说法，我们还是应该呢依据啊善导大师的讲法，这个比较好。下面再做个说明，特留此经者，净影书曰：佛以慈悲怜悯众生，故法灭后独留此经，百岁即度，以此经中开示净土，令人求生，故偏留之。这是《净疏》里面注解，当来之事经道灭尽，为慈悲哀悯，特留此经，止住百岁。念老把净老法师这段开示啊，揭露在此地。并且老法师还讲，《大涅槃经》显示佛性，圣人先隐，为是先灭。大涅槃经显示佛性，圣人就是释迦牟尼佛。其实释迦牟尼佛虽然是陷入般涅槃，他是不是真的离开我们了？没有。对什么样的人是陷入般涅槃呢？无量寿经不就前面讲了吗？于此中下而现灭度。所以对那个上个人怎么样呢？他晓得佛是来无所来，去无所去，无处不在，无时不在呀。此经教人厌苦求乐，既凡中药，为是后灭。哪一个人愿意受苦啊？没有。哪一个人不愿意得到快乐呢？都想。那佛讲这部经就能够帮助我们大家现前将来通通可以做到厌苦求乐，这是经上常说的离苦得乐。离苦得乐是佛教学的宗旨目标，不但帮助我们大家离苦得乐，同时还要帮助我们呢转迷为悟，转凡成圣。济凡中药，这个济就是救济，凡是凡夫。在一切法门当中，念佛法门是最重要的一个法门。你看文言文哦，真的是太好了，四个字讲得这么清楚，我们用现在白话要说那么啰嗦，是不是？所以古人呢讲经呢轻松啊，看书文言文，讲话也都是文言文。一堂课，我们现在要讲一个半小时，恐怕他们半个小时就结束了。现在人呢，要白的再白。啰嗦再啰嗦，古人不是这样子的，古人是简明扼要。当然了，现在人的这个根性跟文化程度跟古人不一样，所以我们就要随顺现在人的这个水准，这样让大家既听得懂
他也能够理解，他还能够相信。唯是后面，因为这个缘故呢，世尊这个佛法到最后啊，会逐渐逐渐消失。其实佛最不希望佛法消失啊。当年那个捣乱的人叫什么魔王波旬嘛，他不就来找佛了，他说我以后要灭你的法，佛说我是正法，没有人能够灭得了。他就说以后我就要我的子孙啊，通通出家现法师相，混到你这个僧团里面灭你的法。这时候佛就不说话了，眼泪啊就流下来了。这就是经上所讲的，狮子身上虫，还食狮子肉，防不胜防啊。这古人一般常说嘛，家贼难防。所以我们这个有道心的四众弟子应该要发大心，把佛法学好，尤其是出家众更要学好，不但要学好，还要为大众讲解宣传呢。我们如果再不讲，那谁会来讲？那楞严经上有一句话怎么说，这讲末法时期，邪师说法如恒河沙。所以昨天晚上悟生看那个视频呢，吓一大跳。那个人呢，他看起来好像还不到30岁，很年轻。哎呀，如果没有深入过经藏的人呢，还以为他讲的不错啊。悟生还看了一下底下那个评语，还不少人给他点赞，并且看那个视频人还很多啊。悟生看了那个评语之后，就更加觉得我们这个道场啊，创建有它很重要的原因。什么呢？要培养弘法人才。假如说我们这个道场没有讲经的人才被培养出来，那以后大家就听没这个机会哦，闻到正法是很可惜的。就算这个地方只有一个法师培养出来，那也不错。我们不敢保证每一个法师将来都能够像师父上人这样子，就算是有一个两个三个，那也不错。至少让这个星星之火一代一代承传下去，不能让它灭啊。那灭了，我们都怎么样，以后都下地狱啊，还不是一般的地狱，什么地狱啊？无间地狱。所以看着这里的经文，我们应该要发大菩提心，为往生即绝学，为万世开太平。下面呢是念老所讲的，再解释一下。书为此经教人念佛生息，故独留之，于最后之百年救度众生。至于大涅盘经及首楞严经，显示人人本具佛性，乃圣教宗甚深之法。无量寿经教我们什么呢？一句话，好好念佛，求生西方净土。其他的经典呢，内容也非常好，但是说句老实话，这些大圣经典呢，它这个理啊太深了，一般人怎么样呢？不太容易理解，所以称它为圣教宗甚深之法。于后末世众生根裂，这就讲到我们现在了。到了末法时期呢，大家的智慧就比不上古人，那个求道的心不如古人。所以啊，
前面所说的那些经典呢，无人能晓，是故先灭。为什么那些经典一步一步先消灭呢？因为大家看了之后怎么样，他看不懂，看不懂他就怎么样，他看不下去啊，他没兴趣了。再说句老实话，经看不懂，再看古大德的注解呢，越看不懂。有人就觉得很奇特，他就说我看这个经文呢，比如说讲弥陀经好了，他看弥陀经好像看得懂，但是看弥陀经疏钞，弥陀经疏钞演义，看弥陀经要解，看弥陀经圆中钞，他反而看不懂。他就问了，为什么我看不懂注解啊？我们反问他一句话，请问你真的认为你看得懂经文吗？古大德为什么要注解弥陀经？因为经文每一个字都很深，我们看不出它里面的意思，我们看的只是文字表面的意思，您懂。那古大德生怕我们大家不懂，再把它解释的详细，解释的详细我们看不懂。为什么看不懂？我们根性劣咯，是不是根性钝咯，不如古人咯。那为什么古人看得懂？他心清净，烦恼轻，智慧高，就能够看得懂经文的意思。这是把其他的经典跟无量寿经做个比较。下面再讲，此无量寿经教人厌离娑婆，心目极乐，乃求乃救济凡夫之要法，是故后灭也。这做一个对比了。这部经呢，教我们大家要能够认识到现前环境，人事环境、物质环境太苦了。我们大家苦不苦？上课还要戴口罩，跟人家见面讲话还生怕人家把病毒传给我们了，苦不苦啊？哎呀，众生啊苦，他还不认为他苦，这个叫什么糊涂啊，还不想处理。那我们学习无量寿经得到什么利益呢？你看这部经都讲到嘛，它使我们将来生到极乐世界，个个无量寿，永远健康，永远年轻，智慧德能向好，跟阿弥陀佛一样。这就是学这部经的真实之力，谁学谁就能够得到。下面再劝我们，救众生执思经者，随意所愿皆可得度。我们呢很开心呐，看到这句话，这就在说我们呢，是不是？下面再做个说明，其有众生乃至皆可得度。在净疏里面呢有做一个详细的解释，执思经者，所愿皆得，名流之意。你看，这就指出了为什么这部经是留在最后，因为大家怎么样呢，遇到这部经所愿皆得，您想要得到什么利益，这部经上都能够提供方法理论给我们，等于说能够满足每一个众生的要求愿望。法灭尽后，百年闻者尚得利益，往生净土。这是说在灭法的最后那一百年当中，有人遇到这个法门，他还能够依据他来修，断恶修善，老实念佛，求生净土，他也成功了。连那个时候最艰难无比的时候，都有善根福的因缘特别深厚的人都能够得度，那更何况是我们。下面就讲了吗？说到我们呢，
况，就是何况，况经文者何有不生啊。善导大师怎么说？万修万人缺。可是李师公怎么讲呢？一万个人当中三五个去，好像我们听起来这个古今大德的说法怎么相差这么大呢？为什么善导大师那时候是万修万人去，现在变成是一万个人里面才三五个呢？是因为我们没有真正做到老实听话真干。唐朝时候念佛的人，那真正是把这六个字做到老实听话真干。底下呢，念老再做一个说明。书一，书的意思，欲此经者，必满本愿，是乃证明独留此经之利益。我们学习这部经，看了这个集注之后，要发大心，自己要老老实实的照做，同时呢，也要发大悲心，宣讲流通这部大经，用高科技手段，用最低的成本，把这个无量寿经向一切大众呢做一个广泛的推广。尤其是现在啊，我们其实也蛮感谢这些科技工作者，这是古人望尘莫及的，是不是？你看我们现在讲堂才六个人，古时候的讲堂是多少人呢？想当然当中应该不止六个人，除非说这个法师的法缘啊是一般没有很多听众，但是一般来说讲堂里面都是很多人的。现在讲堂虽然人不多，没关系，我们把这个现场的实况直播出去，或者稍后剪辑，把这个内容剪接一下放在网络上，那大家不就可以看到视频了，或者听到音频了，这就度了许许多多有缘的外面的别的地方的众生。至于法灭之时，闻经尚得法益，往生极乐，何况现在闻经信受之人，焉有不生西方之力。这些话都是在怎么样呢？鼓励我们，勉励我们大家要信这部经，信这个法门，认真念佛。下面还有，这是书上所讲的，故书续云，定得往生莫自疑虑。哎呀，这个语气太肯定了，决定能够往生啊，您不应该怎么样呢？还有疑惑。下面再说这个得度是什么意思。得度呢，就是正果，度生死之海而正涅槃也。生到极乐世界，大家就怎么样呢？不生不灭的。涅槃的意思就是不生不灭。您生到极乐世界，两种生死彻底的免除，分段生死、变异生死就没了。其实这句话也是在提醒我们，我们如果这一辈子没有去极乐世界是怎么样？继续生死轮回咯，再来投胎咯。请问到哪里投胎？您有把握到哪里去投胎？佛门呢，其实有很多这些古大德的例子啊，像一些宗门大德的例子都有记载。哎，他修得不错，但是呢，有一些古大德没有明心见性，可是他至少有什么功夫，他晓得他以后再去哪里投胎，他还知道他未来的母亲是谁。他不错啊，他还能够再得人身呢。
可是得人身，如果闻不到佛法呢？很可惜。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唐朝时候的悟达国师，他从汉朝元昂嘛，他是汉朝的元昂，到了这个唐朝呢，成为这个悟达国师，十世都是来到人间的，这样子一直轮转十次，还不错啊，他都是法师嘞，而且还是高僧，甚至到了唐朝呢还做了国师。不过如果没有迦诺迦尊者帮他做调解啊，他那个汉朝时候的冤亲债主晁错是不会放过他的，你就可想而知，前汉的那个冤亲债主一直跟到唐朝不肯放过他，那个怨恨就很深了。所以我们这辈子一定要发大心，了脱生死，好好念佛。下面讲，海遇生死，彼岸遇涅槃，超越生死中流而登涅槃之彼岸，故云得度。所以我们到达极乐世界之后啊，就不必再担心了，会不会在六道里面继续的受苦受报。当然你也不必担心会不会又退到这个四圣法界，甚至您也不必担心哦，会不会退到原教七地菩萨以下，不必。为什么呢？到达极乐世界您是什么地啊？不动地，第八地，只会生不会退转的。下面的经文非常重要，如来心事难知难见，诸佛经道难得难闻，欲善知识闻法能行，此亦为难。若闻思经，性要受持，难中之难，无过此难。为什么讲这部经很啊？为什么讲这一段经文很重要啊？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一段经文里面有一个字出现了好几次？大家数一下几次，哪个字啊？难，讲几次呢？九个。下面再做一个说明，刚才这段经文呢是叹，感叹嘛，叹闻经信受为难中之难啊。所以诸位同学，您今天呢能够从家里面来到讲堂，这难不难呢？难呐，难中之难呢，令人知经之难闻，生敬重稀有之心。遇到这部经，我们非常幸运，非常稀有的因缘，应当要升起呢尊重恭敬之心。心事者就是初心于事也，谁来到世间把这个法门告诉我们呢？佛陀。讲这部经的人是佛才有这个资格的。在资持记里面说，佛身充满，佛有四身嘛，那这个身就是指的法身，法身、报身、应身、化身。什么叫充满呢？说的比较通俗一点，宇宙多大，佛的身体呢就有多大，它是无处不在，无时不在。所以我们每一个世界的角落，哪个众生需要佛现前，佛呢立刻就知道。打个比方啊，好像我们这个头脑，这个大脑，他就知道我们身体的手脚，身体任何部位哪个地方痒啊疼啊，他立刻就晓得。随物现形，这个就是楞严经上所说的嘛，随众生心
应所之量。那普门品里面也说，这讲观音菩萨千以32应现身，该现佛身就现佛身，该现比丘身呢，他就可以现个比丘身。世生唱灭，括弧里面解释就是世现生灭。佛菩萨了不起啊，他想来就来，他想去哪里投胎就去哪里投胎。还有啊，想什么时候走什么时候就走。你看那个定光古佛是不是啊？其实他本来是打算多住一段时间的，可是后来呢，谁把他的身份给戳破了呢？你永明延寿大师吗？所以定光古佛还有点不高兴，弥陀饶舌啊，什么意思？说的比较白一点，多嘴啊，多话，你不应该泄露我的天机呀。当然这只是他们两尊佛表演嘛，并不是真的生气，不是那个意思。他如果还生气，那怎么可能是佛呢？而且还是古佛，佛是绝对不会生气的。他那个生气是表演示现，唱灭就是示现灭度。所以佛释迦牟尼佛这一次住世79年，那也是怎么样舞台表演，他也是可以做到呢，每一个佛刹都能够同时现身，可以现不同身。那他们示现在世间的目的是什么？整接群品，心量大，拯救接引群品，那个品就是品类，群就是说多，一切众生，上至等觉，下至地狱众生，全都在里面的。据娑婆所见，这是讲我们这个娑婆世界的众生所看到的。看到什么呢？这讲释迦牟尼佛，他是淡玉王宫，他从兜率天内院下来，出生在王宫里面。后来他厌世修行，19岁之后悄悄离开王宫，他不想当太子了，以后出家。为什么他这样子决定呢？因为他看到世间人呢，有生老病死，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五阴炽盛苦，所谓的八苦交煎呐。他之所以选择走出家这条路，走修行的这条道路，是要帮助我们大家能够离苦得乐。降魔成佛，故云兴世。这个我们在前面呢已经详细介绍过了，在八项成道里面就有一项降魔，那这魔呢是指的烦恼障碍，它有四大类：烦恼魔、五阴魔、死魔、天魔。佛是把这些烦恼全都突破了。后面是念老所说：盖为佛身遍法界，无有来去。这是讲佛的法身，它的作用啊，微妙不可思议。其实我们到达极乐世界之后，也有没有这种能力呢？也有。那么佛身遍法界，无有来去，三际一如本无生灭，这都是指的妙觉如来。看到佛的受用这么样的殊胜，我们还好不好意思继续做人呢？还待在地球上，我们觉得挺羞愧的。其实我们应该要待在哪个地方才是？有人说极乐世界，说的也没错，但是不是完全对。您真正该待的地方是哪里啊？常极光净土啊，这才是我们的皈依之处啊。到极乐世界那是暂时的，因为我们到那边去，它像这个佛教大学一样，我们到那边去进修的，毕业之后呢，全都回归到常寂光。
只为印机度化。佛到哪里去，完全是看众生的需求，哪里需要佛法，佛菩萨都能够呢及时的应化在那里。故现出生王宫，出家修道，降魔成佛，此即所谓兴事也。佛这么一做，哎，就把这个佛法呢在我们这个世界呢又兴隆起来了。您看到这里要想到自己啊，我们来到这个地球做什么？没有学佛之前我们是来做什么的？酬业呀、啊，还债，对不对？讨债还债，报恩报怨，做这种事情。但是我们看了这里的介绍呢，我们学佛，您也怎么样呢？您要做佛的使者嘛。我们也来呢，学习圣教，弘扬圣教，到最后呢，弃入圣教，就跟一般凡夫不一样了。底下这个解释也蛮好的，难直难见。晋书云：“明，这是说明，直佛难，生佛啊，生当佛时，明知为直，不睹称见，此皆难也。”什么叫做直呢？直就是遇到的意思。我们出生在这个世界的时候，您就遇到佛了，亲眼看到佛，这个叫做见。诸位同学，我们现在有没有见到释迦牟尼佛本人呢？没有，不过还不错，我们至少还看得到他这个圣像。诸佛经道，这个经呢，幸好有阿难尊者，还有他们那500位比丘、发大行，还有这些大菩萨们，像文殊菩萨他们发心了，集结声闻藏、菩萨藏，我们才有这个经典可以看到。那么这些诸佛经道是难得闻等，明说明呢法难闻。就说图文巴好了，在图文巴有多少人真正读过佛经的呢？还是极少数。于中先明经教难闻，守得经卷名为德，耳听曰闻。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众生六根当中，哪一根反应最敏锐呢？耳朵。这文殊菩萨就讲了：“此方真教体，清净在音闻。”耳参称闻，此等皆难。这个参呢，就是采取的意思。所以说，在现在这个时候，80亿人真正听闻到正法的还是非常非常少。就算是我们现在利用这个电视台、网络、电台，现在好像光碟也会逐渐逐渐被淘汰。就算是用这些高科技啊，宣传这些正法，但是听闻到的、见到的还是不多。故云：“诸佛经道难得难闻。”下面还有一种难：“欲善知识，闻法能行，此亦为难。”遇到一个真正的大德，明心见性的大德，肯依教奉行，这就更难了。什么是善知识呢？下面做一个说明：善为与我有益，导我于善道者。你看他呢能够给我带来真实利益，他能够引导我呢走正道。正道当中最殊胜的就是佛道。知为知心，实为实行。实就是说认识这个人，
知呢，就说知道他的心。我们就说这个，达摩祖师好了，达摩祖师算不算是知识呢？他就知道慧可大师的心，是不是？因为他知道慧可大师不是用真心，还是用妄心。一句话之下，就把他的真心呢又恢复过来了。如《法华经文句》第四卷讲，这是隋朝啊智者大师所写的。他说呢，闻名为知，见行为实。听说过这个人，没有见过面的，这就称为知。认识这个人，也见过面的，这个叫做实。是人一我菩提之道，名善知识。他对我学佛啊，有极大的帮助啊，所以我们称这样的人呢为善知识，在《阿难问师父集胸经》里面称为明师。明白的明，明师。念老在讲，故知此知识二字，为知心实行之意。我们知道这个人，我们认识他，这是知识这两个字里面通常所含的意思。故善知识亦称善友，所以善知识呢也被称为呢善友。相识相知，导我于善知人，称为善友，即善知识。我们如果能够跟这样的人做朋友，与他往来，那给我们带来的好处就太多太多了。有《圆觉经》大疏十五曰，这是华严宗宗密大师啊注解《大方广圆觉修多罗了义经》里面所讲的。请问宗密大师是谁的学生？看来大家没办法吃到糖了。他是华严宗非常有名的清凉国师的学生。清凉大师大家知道了，所以他们都是华严宗的。好，那宗密大师就给我们解释了，善能知真识妄，知病识药，名善知识。大家希不希望有这样的大德天天跟你在一块儿？太好了，是不是？帮助我们呢，身体健康，帮助我们呢，心里面烦恼越来越少。念老后面说，是为能了别真妄，通达真迹。这不得了。什么叫真迹呢？真迹就是本性呐。通达真迹的人，就是中文所说的明心见性，大彻大悟之人。知众生根，因病于药，名为善知识也。众生烦恼再多，佛菩萨呢都有善巧方便帮助他破迷开悟，这种人就称为善知识。有安乐集以法句经曰，佛言善知识者，能说身法，为空无相无愿，诸法平等，无业无报，无因无果，究竟如如，住于实际，然于毕竟空中赤然建立一切法，是为善知识。想不到啊，甚深之法也有人能够为我们说得出来。下面说道，欲善知识，闻法能行，此亦为难，信要受持，难中之难，无过此难。的的确确啊，经上呢所讲这些话，我们都应该要细细去思维。那么南传佛教国家像斯里兰卡，他们非常重视啊法句经。在经上呢有讲的一段开示，这里啊念老把它摘录出来。这是佛讲的，
善知识者能说深法，他能够宣讲的甚深大法。首先讲什么呢？三解脱门、空门、无相门、无愿门。现在大家把注解收起来，我们就不看注解了，下面我们来看参考资料上册448页。参考资料上册448页，大家找三解脱门448。三解脱门，有看到吗？好，先说这个解脱。解脱呢，就是自在的意思；门呢，是能通的意思。为有此三解脱门，则能通至涅槃，故名三解脱门。这个三种解脱门呢，分为小圣还有大圣不同的说法。第一个，空解脱门，为观一切法皆从因缘和合而生。所以阿罗汉他为什么能够出六道呢？他知道什么？万法皆空，还有自性本空。这个自性是讲这个体，一切万法都有个体，可是自性为什么称为本空？因为自性不是物质现象，不是精神现象，也不是自然现象，可是他遇到缘呢，能够现一切万象。自性本空，无我，还有无我所。这个我所就是我所有的一切。所以诸位同学，如果您回答人家问题啊，要会回答。人家问您，你现在有几栋房子？你说我只有一栋，你这样答对不对啊？答错了，你还有我所的概念。要知道那个房子怎么样，暂时的，不是您所有的。若能如是通达，则于诸法而得自在，故名空解脱门。那这一切的物质现象，我们天天也接触啊。接触应该以什么样的态度来面对这些六尘境界呢？我们只要什么使用权就好了，不要有所有权，是不是？譬如说这个桌子是您的，哎呀，是用它就好了嘛，不管它是谁的主人的，那个跟我没关系，我只要有这个权利用它就好了。您能够这样子想，就可以从这个空门入进去了。括弧里面再做一个说明，讲这个我跟无我我所。先说这个我，众生于五阴身中强力主宰，明知为我。一般人呢，都把这个五蕴之身呢当作是我，其实这个身体是不是自己呢？不是的，勉强说呢，是我所有的一样东西。真正的我是什么？尽虚空变法界才是真我。后面还有我所者，就是我所有的。众生妄执，你看我们这个执着是太离谱了，叫做妄执。这个妄执就是情执啊。我们执着呢，五阴之身及男女之声等物，皆名我所。你看我们这个讲堂有分男的女的，您用这个车子房子啊，什么牙刷啦，什么衣服啦，车子等等等等，这都是什么我所。他们是不是真的存在？我们这个人的身体啊，每天要换7000亿的细胞，昨天那个您跟今天那个您不一样啊。7年
就把身上500,000,000的细胞全部都换过一次。7年，那如果活到70岁呢？你整个身体换了几次？换了10次了。请问哪一个是您？哪一个是您所和我所？连这一个事实，医生都告诉我们了。所以我们应该要把这个身体怎么样的放下？可以用这个身体，不要去糟蹋这个身体，是不是？适当保养就好了，不能够过度利用这个身体呢，成就自己的法身慧命。明天呢，我们接着再学习后面的几样。莫学误胜出席念讲，难免有讲错以及疏漏之处，如果有任何错误，敬请诸位大德予以批评指正。谢谢大家，阿弥陀佛。